你好，欢迎收看12月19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卢宇慧。111年度原住民族产业人才培训计划女装裁缝证照班由花莲县政府主办，花莲县政府原住民行政处承办，并且举办在花莲市社会福利馆举行的结业成果发表会，结合现代多种高质布料搭配成衣布料、正确制作方式等，创造时尚舒适的创新服饰。111年原住民族产业人才培训计划女装裁缝证照班举行典礼，现任学者表示，原住民族艺术文化是在地特色文化，历年来花莲县政府持续推动多项原住民族相关计划，其中涵盖各类原住民族服饰制品在职训练课程，也看见族人们的技能发展。那首先就是说，我们县府委托我们的凡尼斯创意工坊来培训这样的一个课程啊，我们县府站在这个立场来说，我们是很支持，我们支持我们这样的一个产业，不管是在手工艺，还是在我们织品类，甚至在后续的乐舞的部分，我们都很极力的去想要去栽培我们后续的人才。那各位学员都很优秀。服装是原住民族最重要的象征之一，也是市售商品中不可或缺的品项。为了持续深化原住民文创工作者的创意理念，版型变化运用以及车缝专业技能，必须奠定基于正规服饰制作以及版型的概念。花莲县政府未来也会融合贯通应用在各式原住民文创服饰欧美版的版式技术，结合现代多种高质布料搭配成布料、正确制作方式等等，创造时尚舒适的创新服饰。记者九荣毅华侨报道。